大家好，我是金飞地产的胡编，今天来带大家看这个小区最后一套特价房。那么这个房子是因为之前的买家贷款没贷下来，所以重回市场。那么这个价格依然是非常低的24.5万美元。我们进来看一下吧。这个一层的房子，其实我前几个视频都介绍过，都是相同的房型啊。前面是砖的结构，然后这个门有3面雾面玻璃，配一个密码锁。进门以后就是一个很开放式的一个空间，地面铺的是这种暖色的这个 vinyl 防水的，然后这边有2个窗户，那边吃饭的地方也有2个窗户。那么这个客厅跟那个餐房是合二为一的，然后这边门打开以后是它的车库，那么车库依然是2个车库。然后还非常好的有一个洒水系统和一个电动车库门，这个非常好啊。然后这个房子光线也挺好的啊，白色的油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厨房，厨房也是有一个大的中岛台啊，是灰色的柜子，白色台面啊。这个洗手池是一体式的不锈钢的，挺好。然后这边是有一个做饭的炉子，是用气的。然后这边上面是有个抽油烟机，上面也有管道可以抽出去啊。然后已经配备了冰箱、洗衣机和烘干机也都配备了啊，挺好的。这边是一个小的 pantry， 做了几个储物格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它的洗碗机，挺好。然后我们从这个门过来是它的2个房间，一个卫生间。这边首先看到的是客人的卫生间，依然是灰色的柜子，白色的台面，然后一个马桶，一个淋浴的一个空间浴盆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它的第1个卧房啊，这个窗户开在侧面，光线很好，地面铺的地毯。然后这边是它的第2个卧房，稍微大一些，也是有一个窗户，然后地毯。那这个房子它已经配备了洗衣机和烘干机，非常的划算，上面还有一个挂衣杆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这边的话就它的主卧了。主卧有2扇窗户，地面铺的地毯，上面3个吸顶灯，有一些挑高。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衣帽间，这个衣帽间2侧都做了这个挂衣格，右侧是有2层，还有一个嵌入式这个简易的一个储物格。你可以看到这个衣帽间可以直通到刚才看的洗衣房，非常方便啊。然后我们再来看这边的卫生间，卫生间左手边是一整排的柜子，灰色的柜子，白色台面，然后一整排的镜子，上面2个吸顶灯，墙那边有一个雾面玻璃用来采光。然后这个门打开是它的一个马桶，马桶上方也做了2个橱柜，还挺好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淋浴的空间，淋浴的空间也是一个3面都贴了亮面的瓷砖。然后这边做了一个凳子，可以在这坐着洗澡，也可以放一些洗发水之类的东西。然后这边做了2格这个3角形的，这个放洗发水之类的这个一个格子，非常实用啊。那么这个房子的面积是1485尺，那个地税是2.91，非常实惠。我们打开这个门看一下，有一个 patio， 那个 patio 也是挺大的啊，挺好。那这个房子您看后面，这个院子也是挺大，方方正正。那么最吸引人就是这个价格了，这个价格目前只要24.5万美元。那么这个房子3面都是砖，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实惠。您看一下这么大的院子，24.5万美元买一个新房，是不是非常划算？然后这儿去中国城的话，开车30分钟；去 Costco 的话，不到20分钟，非常实惠。赶紧和我联系吧，这套房子1天之内应该就能卖掉了。这个小区的房子，昨天销售说他就卖了7套了，那么这一套估计也很快就会卖掉。